一个国家号称是民主，以现在看起来确确实实是专制。一个总统是要捍卫整个民族，保护人民，可是现在看起来这个总统确确实实是一个专制。这个国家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所以我要呼吁台湾人民要站出来挑战极权。所以我们今天呼吁台湾人民一定要看清一个事实，今天柯文哲如果是不清白，办他没有关系，可是到现在为止没看到任何一个金流，媒体也没有，从来没有看过一个执政当局配合媒体，少数的媒体还有诬赖。所以现在柯文哲处境，今天办柯文哲抹黑柯文哲，明天有可能就会抹黑到你身边的人。所以我们今天我们的怒火，我们的集结，我们一步一步会采取更激烈的态度。只要你政府不改，不还给柯文哲的清白，用抹黑的态度，我相信不但只有小草，我不相信只有台湾民众党，我相信所有的反对党都会站出来，所有的台湾人民会向威权而来挑战。所以今天我们的集结，拜托所有的台湾人民站出来，我捍卫你自己，捍卫我们台湾的民主的价值跟清白的价值。今天办柯文哲，明天有可能是办你，所以大家站出来，大家站出来，大家站出来。其实我要代替媒体朋友，你们说一句良心话，为什么都是独家？为什么只有他？你们也是媒体人，为什么不给你们？就是制造问题嘛。那我不晓得我们媒体朋友很辛苦，我看到你们我非常敬佩你们，但是为什么你们没有独家？为什么瞧不起你们嘛？又不是实在的，700万又来170万，接下来又1500，拜托我们媒体朋友，我们还是要站出来吧。要独家就全部给你们，哪有只有，都是一家两家独家，你们这个还有信心吗？所以我们还是一样站出来吧。这个1500的来路不明的1500，之前的例子就是700万，对不对？后来大家对700万有人在提起吗？700万报道后没多久就出现几百万，出现170 A 媒体就去更正了 B 媒体，到后来两次的地院法官判定的时候，没提到任何700万任何金流吗？所以今天在问1500的时候，请大家想一想，当初700万到几百万到150万，后来的结局是什么？北检自己发了一个声明，他说他没有跟媒体讲过这700万，所以我郑重呼吁，北检1500万或者1500哪里来？北检要不要很明确，仿照上次的700万，清楚跟他讲没有这个事情。如果没有讲的话，北检就有鬼。现在只有两种可能嘛，这个媒体通灵是不是？一个侦办中的过程里面，哪边跑出来一个1500，而且第一次写的写1500万，后来还把万元拿掉，所以就媒体人在开玩笑啊，这不是什么金流，是时间流，乱说八道流，胡说八道流吗？还有个媒体人直接讲，他说翻到他的刑事历，哦，上面很多1500哦，他每天都去上通告啊，电视台投递他1500万吗？他说他这两年赚了好几亿，这个1500就变成个笑话了。可是大家拿到这东西，变成来公审，用不正确或者是谣言没有证实的东西公审柯文哲，大家想一想，今天公审了柯文哲，以后类似的公审会发生在谁身上？这已经开始在传了，办完了郑文灿，办完了
柯文哲，下一个可能是国民党某些人，可能是下一个，可能就是你跟我。台湾要回到那种戒严时代，回到那种没有正确的、没有证实的证据，就公审一个人吗？所以我非常郑重的呼吁，对于这个1500，先去问为什么1500万变成1000，变成差掉，他为什么要把万元拿掉？他发现不对了吗？第二，他来源哪里？除了北检之外，还有谁？北检要不要仿照上次的700万发个声明说不是他提供的，否定这个1500？我想今天站在这边，我要很沉痛的说，我自己参与这个社会运动20几年的时间，就像文倩姐讲的，我们台湾的民主进步竟然退步到像过去的戒严时期，在赖清德总统的带领之下，竟然发生了让大家觉得司法程序不正义的事情。我今天呢，要在这边特别感谢这段时间站出来，愿意为这个民众党这段时间所推的这样的相关的，包含柯文哲的这个战清白的部分，所发生的每一位每一位人，好，那当然我要特别感谢非常多的这个支持者，他不见得是小草，就像我们刚刚在楼下走在路上，其实这段时间非常多人只要认得出我们都给我们加油，不管是哪一个年纪的人。那我想身为一个母亲，今天晚上你一定要站出来，因为我们不希望我们的孩子生活在一个司法不公不义、没有程序正义的台湾，我们希望我们的下一代生活的是在一个台湾真正民主的一个地方，请大家今天晚上一定要站出来。最近有柯文哲政治现金的事情吗？有，那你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吗？我觉得可能他太忙了吧，还有都底下的人帮他运作的吧。柯P他本身他是一个很正直，我蛮佩服他的一个，在我们现在的社会的他算是一股清流，蛮正义感的，我觉得是如此，小事一桩啦。所以这是他底下的幕僚的问题。我觉得是因为他一个人不可能再去做那些账啊，看那么多的一些杂事琐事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情有可原啦，所以其他是国民党、民进党也不要大做文章，我觉得是如此。那为什么姐姐那么喜欢柯文哲？因为我本身是台北市的，我觉得做什么事情就是要摸着良心做事。你看他在任的时候哈，他把老年人的年金哈减少，不知道是几千块减少了一些，然后我觉得说只要是对的就是去做，不要怕少数的抗议。我做事情也是都这样，所以我蛮佩服他的。那你对他台北市长8年有什么印象深刻的事迹吗？基本上他的一些政绩我比较不了解，我们说真的，只是他在电视上啊，还有他的一些为人，我觉得比较能够跟我有一种我能够有跟他产生共鸣吧，应该是如此。可是他这次发生这个事情，我觉得他也蛮冤枉的，因为真的有时候事务繁多的时候，勾错一个品项的时候，也要拿来做文章，这样子我觉得对他很不公平。他是真的为我们台湾在做事的人才啦，我们台湾应该多几位像柯P这样子的人，而不是政治人物在那边挑对手的一些小毛病。那姐姐，你对那个赖清德当总统有什么想法啊？看法？也，我觉得小老百姓嘛，我只能代表一票而已啊。对，你们看我的脸就知道了。我知道，那我的脸就知道这一切。要不然到时候民进党锁定我怎么办？最近他刚上任哈，我有一个印象，就是他宴请那个总统府的一些同仁。然后呢，那同仁都带着那个很多小孩子来嘛，大概就是生产力很强这样子。然后他就说：“啊，我们虽然总统府的同仁啊，政务繁忙嘛，公事繁忙，可是还是增产报国。”我就想说：“哦，那个什么，直接昏倒。”对，其实当然生是好啦，可是相对的哈，你只看到是你们的同仁，你有没有看到外面的社会？真的很多人。养一个就很苦了，
不小心再怀第二个，他们真的是咬紧牙。所以我觉得啊，作为一个总统，真的要走到民间来，听听民间的声音，不是只是在你的总统府，那同仁，他们总统府的同仁，哇塞，那月薪多少啊，福利多好啊。可是，一般现在社会真的蛮就是大家都是很苦啦。有对那个民进党执政八年，我们的生活，你觉得有什么改变吗？像我的话，我是自力更生哈，我是自立自强，啊，我也不去贪一些，或者是走一些偏门走道，所以我是蛮稳的。我觉得我自认为我这八年他们执政八年，我没什么影响。可是有很多想要做生意的，他会碰到一些困难，他们就影响很大。什么样的困难？应该就是一些，因为我不是大生意人啊，什么样的困难哈，就是。投资的环境吧，政治环境比较紧张。对对对，政治环境也紧张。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，防晒乳我选 Kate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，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青春弹力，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，擦起来清爽不黏腻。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，365天，天天抗光抗老化，是我的保养日常。你呢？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